五言古诗，佳人，杜甫。绝代有佳人，幽居在空谷。自云良家女，零落依草木。关中席丧乱，兄弟遭杀戮。官高何足论，不得收骨肉。世情恶衰歇，万事随转逐。夫婿轻薄儿，新人美如玉。合婚尚之时，鸳鸯不独宿。但见新人笑，哪闻旧人哭。在山泉水清，出山泉水浊。势必卖朱灰，牵萝补茅屋。摘花不插发，采柏动银枝。天寒翠袖薄，日暮已修竹。